当小新遇到粉丝为了吃鸡竟然对自己造反，你怎么打我呢？完了，铁包稳他妈要吃鸡！当小新成功拿下龙脊棺后，为了表示对空投里大狙的尊重，小新直接腾出了一个枪位，以表诚意，我们直接把大笔使丢了，好吧？可空投里出现的竟是一把蜜獾，这让小新很是尴尬。OK， 当我没说。而就在这时，突然出现了有人打暗号，因小新被禁言无法开麦。 便隔着屏幕对粉丝说不得暗号，再将最强小队的宝箱打开后，也没有开出大狙，小新便决定离开了。如果你想要装备的话，你直接过来拿吧，我就不跟你见面了。为了不让粉丝过于无聊，小新便给粉丝安排了暗中做自己的保镖，为自己做一个幕后英雄。助我这把吃鸡，你就是最大的功臣。从龙脊棺出来的小新，由于意识不知道去哪，便决定到歪城碰碰运气。果然就在小新刚把话说完，便听到了歪城传来的枪声。 有人，我们直接起飞。只见小新在将龙腾战车开到敌人头顶时，立马一个天降正义，刚好跳到了木门的另一侧。紧接着反手对着敌人就是一喷，被喷了一枪的敌人也是仓皇而逃，却被小新的 DBS 连续喷倒。紧接着，小新又对一楼的敌人展开了攻势，可敌人铺起的烟使得小新不敢轻举妄动，在向烟雾里扔出一颗燃烧瓶后，随即迅速的来到了房顶，直接便将躲到围墙的敌人击倒。来到一楼的小新，在将击倒的敌人补掉之后，便重新回到了楼顶。 并发现了附近还有敌人。当小新准备使用手雷攻击敌人时，对方却打起了暗号。见此，小新立马收手，并向其询问是不是在龙脊棺自己让他暗中做保镖的粉丝。你是暗中保护我的是吧？考虑到此时自己已经禁言，为防止恶意组队而被封号，小新只得劝粉丝先走。快走，不要见面。可粉丝非但没走，还差点上来了，这让小新很是慌张。你别过来！无法开麦的小新顿感万分难受，好在是粉丝并没有上来。 来到楼顶的小新竟发现又有一名粉丝跑了过来，无奈小新架起龙腾战车准备离开。既然粉丝大老远跑过来，小新也必须与粉丝照个面。可没想到照面不要紧，粉丝竟然上了自己的车，在转头没有发现粉丝后，小新便查看了一下车位，这让小新更加懵逼。怎么上来了？无奈小新只得将粉丝带到一辆蹦蹦跟前停了下来，并鸣喇叭示意粉丝下车。粉丝也在这时开启了麦。新哥，新哥，我们。 秦哥没有用我麦克风过来了，果然这小子将来是成就大事之人，心竟然如此狠毒。对着小新就是一梭子，见此小新肯定不能纵容他，可就在追上之时，这小子竟然在地上开始了丢枪拜佛，一时心软的小新竟不忍心下手了。但考虑到不杀这小子肯定是放虎归山，于是小新便将其就地正法了。打我！由于骑马的这名粉丝一看就是铁粉，小新便让他离自己选点。 你不要跟着我，你不要跟着我，你给我远一点来一个距那个，你我话刚说完，小新就闯进了一队敌人窝里，在连续将两名敌人压倒后，又遭到了其队友的疯狂扫射。本来就被刚才那小子扫了一梭子的战车，瞬间就被打得岌岌可危。见此，小新果断的跳车反打，却在跳车后又被敌人击倒。好在敌人被粉丝出手击杀，使得小新有了自救的机会。只见小新立马霸气的爬到了一块大石头后面，我先躲一下，因不确定是不是刚才的那个粉丝出手相助。 小新便隔着屏幕向其问道：“是你吗，秋桑？”好在天无绝人之路，自救起来的小新在发现水里的空投时，便决定游泳过去捡。我去把这个空投点了。就在小新一个猛子扎出百米开外探出头时，却遇到一名人机大佬也来分一杯羹。人机他妈跟我抢过头！还好人机大佬只是路过而已，要不然小新只能舔人机大佬剩下的装备了。这要传出去，自己的一代分神名誉不就毁于一旦了吗？看到如此讲究的人机大佬，小新也是没有为难他，随即便游向了对岸。 重新回到了刚才被击杀的反骨小子这里，紧接着驾驶着拐了一个腿的蹦蹦的小新，在观众的提醒下，重新又回到了歪城，在换上了一辆敞篷后，便来到刚才击杀敌人的这栋楼里，捡起了自救器。可刚捡到自救器，小新就听到了敌人的动静，来了。对此，小新迅速来到楼顶，在确定了敌人的位置后，立马便开车莽到了敌人脸上。由于其中一名敌人不敌对手，很快就被击杀了。面对着敌人不动了，小新便假装掐雷骗取敌人的脚步，可敌人依旧没有动静。 无奈小新只得用手雷排查一下敌人的位置，见敌人还是不动，小新的牛脾气一下就上来了，势必要将敌人留在这里。不可能让你走啊！因即将刷毒，小新立马驱车来到了禁圈必经的这栋楼，想借此卡住敌人。果然敌人很快就存不住气了，立马就向小新摸了过来。在确定敌人的位置后，随即一个铝热弹扔了过去，而敌人却在这时绕到了屋后，考虑到敌人会抢车跑路，小新便迅速的来到后门。你要敢开我车，我就打死你！果然敌人也是个汉子，竟然与小新一v一硬刚。 打了一局的小新终于是在最后捡到了一把大狙，这让小新无比兴奋地向观众炫耀起来：“我终于捡到狙了，家人！”可就在小新为此而高兴之时，却听到有人在点自己的车，这让小新立马询问是不是打错人了。别点我车呀！
秋杀，可不说不要紧，一说对面竟然打得更厉害了，这让小新很是难受，只得一边开车一边询问粉丝是不是疯了，怎么打我呢，疯了。面对着敌人的枪林弹雨，小新的敞篷很快便冒烟了，对此小新果断的跳车躲在一块石头后面，还好刚刚是捡到了一把大狙，要不然小新恐怕要命丧于此了。再透过石头左侧，小新发现了正在向着打来的敌人，随即便用大狙将其连打逮捕了。此时小新确定了对方是要为了吃鸡竟敢对自己造反，完了，这帮稳子他妈要吃鸡。既然对方对自己不仁，小新也只能不义了。在打好了状态后，小新迅速的拉了出来，在将一名敌人吓退后，小新一边迅速的向前扑烟，一边往前推进。透过烟雾，小新又发现了远处的敌人正瞄着自己。只见小新一个手起刀落，便将敌人击倒了，紧接着又是一狙将其补掉。果然敌人也是下了死手，因不确定敌人的准确位置，小新果断的往下拉，而敌人也在此时疯狂的朝烟雾里灌雷。肯定也没有用。来到圈里的小新在回头之际利用膀胱发现了敌人的位置，立马就是一狙将其拿下。吃鸡！想到中途被那名小粉丝反手就是一梭子，再加上现在被围攻，气得小新直夸粉丝都要造反了。反了都要，都是骗我的啊！